由于和歌山县最让人印象深刻的景色是白滨海岸跟三段壁，因此这首曲目便是由我们脑海中描绘的三海景色相互交织而成。作曲家认为海这种美且广大的景色，绝对是与我们人世间最大的力量智慧所共同存在的。只要演奏者与听众专心的去聆听和演奏，便能体会中音乐中幸福的力量。音乐一开始，便是由早晨之海揭开序幕，由宿敌模仿海鸥的声音，感觉像是船慢慢起航，行驶到大海之中，再由中低音声部带出主旋律，移到行驶到大宽广的大海上，再由中音萨斯风演奏出优雅的独奏片段，仿佛大海如母亲般眷顾着我们的温情。接着进入中段三段壁的风光，低音铜管切分音的节奏就像是海浪拍打的翘岸，而高音木管的快速音群则是海浪拍打翘岸所相互撞击产生的浪花。最后作曲家将主题再次导入，以辉煌姿势结束。现在让我们来欣赏这首 Sea of Western 智慧之海。